蓝忘机嘴唇发白，魏无羡看得有些心疼，忍不住开口问蓝湛：“你怎么弄的？”蓝忘机没有回答他这个问题，而是直接转移话题：“你有什么打算？”魏无羡一愣，因为这更像是一种逐客令，证人不见了，魏无羡翻身的突破口也就没了，继续待在云深不知处不是什么办法。可如今离开云深不知处，魏无羡又能去哪儿呢？理智告诉他，此刻应该回答：“我打算继续去找。”然后顺理成章的离开。他给蓝忘机、给姑苏蓝氏已经带来太多麻烦了，但内心深处说不清道不明的舍不得，让魏无羡只回答了3个字：“我不知道。”一时间，蓝忘机竟松了一口气。不知从何时起，他也开始舍不得这个叫魏无羡的少年了，想让他一直留在云深不知处，也私心的想让竟是一直能多一个他。魏无羡却生怕蓝忘机再说出什么让他接不住的话，于是一把拿过帕子，上前为他擦脸。四面相对，靠得很近，而这竟是安静的可以听到彼此的呼吸声，一点都不稳，甚至越发急促慌乱。蓝湛，对不起，你自己擦吧。魏无羡将帕子塞到他的手里，抓身背对着蓝忘机。不知为何，透过这背，蓝忘机好似看到了魏无羡上下起伏的胸口，以及他越发红润的脸蛋儿。刚刚在冷泉里灭下去的火，这会儿蹭的一下就再次燃起来了。蓝忘机本能的想推开门，再去一次，可却被魏无羡拦住了。蓝湛，你这副样子还要去哪儿？他当然知道魏无羡口中的这副样子是指他浑身湿漉漉的，但架不住蓝忘机的心虚啊，总觉得自己的那点小心思被戳破，一时间整张脸刷一下就红了。于是2个小红脸蛋儿面面相觑，谁也说不出话来。还是魏无羡先打破尴尬：“蓝湛，你好歹擦一擦吧，生病了怎么办？”可蓝忘机很清楚，自己真的需要吹一吹冷风，如若不然，可能真的要做错事了。你先睡。说着便推开了进室的门，然后直接关上，整个人背靠在门上。晚风吹过，果然够清醒，湿漉漉的衣裳贴在身上，配上这冷风，简直上头。屋内的魏无羡还能看到门后蓝忘机的轮廓，疑问中有几分自责。疑问的是为什么蓝忘机的举动如此怪异，自责的是自己刚刚太不知分寸了。印象里的蓝湛最不喜欢与人这般触碰了，可能就是因为我吧，所以蓝忘机才宁愿出去吹冷风，也不愿意待在屋里。魏无羡这样想着，一步一步走向床榻。过了一会儿，蓝忘机推开静室的门，魏无羡立刻进入装睡的状态，听着蓝忘机靠近的脚步，在距离自己差不多1步的距离停了下来，随即又转向屏风之后。虽是屏风，但可不是一堵墙，魏无羡还是能看到屏风后的蓝忘机，即便看不清，但想得多，蓝忘机清晰的轮廓透过屏风展现的淋漓尽致。床榻上的魏无羡稍稍歪着头，鬼使神差的盯着屏风，不由得在心里嘀咕着：蓝湛这身材这么好啊，刚刚见他浑身湿透的回来，衣服贴在身上，魏无羡就有一种说不清的欲望，是那种想伸手摸一摸，最好还能捏一捏的欲望。这也是为什么当时的他突然转身的原因，被自己这种不太正常的想法吓到了。而此刻隔着屏风，看得到那种朦胧之躯，也听得到布料摩擦皮肤的沙沙声，配合着所见之形，魏无羡完全能猜到蓝忘机正在擦拭自己的身体，一点一点，从肩头到手臂，再到胸前背后腰身小腹。此刻的魏无羡有一种复杂的兴奋和刺激，就好像曾偷偷看过的美人图，
还有那些男孩子迟早要看、要学习的画册。糟糕，我为什么会有这种想法？魏无羡再次陷入了一种自我怀疑，甚至觉得自己是不是病了。心一惊的同时，从喉咙里也发出了一声细碎的声响。静室里，除了蓝忘机已经放得很轻的阵阵摩擦声，就没有任何异音了。所以魏无羡的这声直接被蓝忘机捕捉到了，停下手上的动作，油然而生一种他在看我的危险想法。与此同时，这个想法迅速燃起了心中的那团火。蓝忘机觉得自己中了什么毒，10多年从未有过这种冲动，为什么今日却多次如此，难自控到这种程度？难怪蓝忘机会自我怀疑，耐着性子，让自己的气息听起来尽可能的平稳，开口唤了一声魏婴。魏无羡连忙正了正头，屏住呼吸，一副被抓包的心虚。他哪敢出声？见榻上之人没有任何回应，蓝忘机短暂的松了一口气，还是赶紧擦干，换上衣服去睡觉吧。再这样下去，恐怕要折磨自己一个晚上了。听到屏风后的急促，魏无羡给自己一巴掌，清醒一下，那是蓝忘机，而且也不是姑娘。魏无羡你怎么敢的？反复告诫自己，这才渐渐平静下来。只不过他可不敢再歪头看向屏风，而闭上眼睛，光靠听，想象的空间似乎更大了。尤其是听得见蓝忘机的动作比刚刚急促很多，脑海中出现了一种难以描述的画面。要是蓝湛是个姑娘，这个念头让魏无羡再次一惊，因为他的小兄弟竟然在蠢蠢欲动，连忙翻身，侧躺背对着屏风。魏无羡将头埋进被子里，为自己刚刚的想法而感到羞愧。蓝忘机就算是个姑娘，她又能怎么样？娶了她，这句话若是说出口，蓝湛非得把我逐出家门不可吧？家，从什么时候起，在魏无羡的心里，已经把云深不知处当成了家呢？魏无羡自己也不清楚，就像他不清楚自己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奇奇怪怪的想法一样。只不过魏无羡不知道的是，在那屏风之后，蓝忘机对他的肖像更加危险。蓝忘机打理好自己，一步一步走向床榻的时候，看着魏无羡的背影，愣神好久。明明自己一向讨厌与旁人亲近，明明魏无羡这个性格就会让自己避而远之，明明自己完全不需要惹麻烦，可为什么偏偏一而再再而三的为他破例？为什么此刻这个叫魏无羡的少年会躺在静室的床上？蓝忘机将这一些的例外都归结于初见那天神似母亲的身影，殊不知他的例外都是偏爱。蓝忘机认命般的叹了口气，只不过他没有意识到自己那微微上扬的嘴角。魏无羡感受到背后有一双眼睛在盯着自己，除了心虚，别无他想。过了一会儿，被子被掀开一角，蓝忘机十分自然的躺了下来，浑然不知此刻的魏无羡根本没睡着。原本榻上有2床被子，一人一个，但魏无羡盖的那床被子已经被蓝忘机命令不许拿到床上盖了。即便魏无羡觉得在地上披过的被子完全可以继续用，但却也乖乖就范，尊重韩光君的习惯嘛。只不过刚刚自己还在想入非非，这会儿被自己想入非非的对象就钻进了自己的被窝，这让魏无羡情何以堪，恨不得逃离这床被子，什么都不干也好过这种折磨。但蓝忘机却不以为然，毕竟2床被子的时候，魏无羡睡着了还是会往他的被窝里钻。这一晚2个人各怀心事，却又莫名异曲同工，好不容易入睡，魏无羡又做了一个梦，梦里的蓝忘机真的变成了姑娘，只不过不施粉黛，还是那般清冷。但是在梦里，魏无羡很喜欢黏着她，没有什么破不开的局，
也没有任何烦恼，只有主动靠近，倾心爱慕，想去牵他的手，吻一吻额头。蓝忘机虽然并不怎么笑，但行为上却并没有拒绝，欲拒还迎，大抵如此吧。魏无羡越来越痴迷，想要的更多，也越发得寸进尺，想抱着他走进静室，放在床榻上，然后做所有他想做的事。只不过在缠绵之际的紧要关头，梦醒了，窗外大亮，蓝忘机还是寒光君，也没有什么姑娘，榻上只剩他一人，以及彻底站起来的小兄弟。梦中还没用上，醒来更是不可能用得上了。魏无羡有些烦躁地揉了揉头发，暗骂着自己，魏无羡不知羞耻。蓝忘机刚推开门，就看到魏无羡这副模样，还以为他怎么了，连忙开口问。面对蓝忘机的关心，魏无羡更加无地自容。果然在寒光君面前，自己真的很小人了。没事。蓝忘机点了点头。听到他说有消息吗？魏无羡问的是有没有人找上门，质问姑苏蓝氏包藏他这个恶人。未曾。魏无羡松了一口气，就好像在这里可以把自己隔离开来，宛如一个避风港。不只是姑苏蓝氏给他的安稳，还是蓝忘机给他的安心。